是一间流浪动物的中途之家，但是我们用餐饮的模式自给自足营运，让流浪动物在这里快乐的等家。养第一只狗应该是国中二年级吧，那时候我们家小孩都会轮流的去捡狗，爸妈以前觉得我们也还小，不会，根本不会照顾啊，所以常常都是捡回来的狗，然后过一两天就会不见，因为他们又把它拿去留。但是他就这样看我们一直捡一直捡，觉得好像不留下一只，我们也会继续进行这个行动，就一路上都一直有养狗的状态。我们那时候要结婚，就会有自己的居住的地方了嘛，然后我们本来想说，不然我们来当那个家庭中途好了，开始收集很多资料，结果会发现那些当中途家庭的常常会遇到的状况，就是那些狗进了你家以后，它就很难再送出去了，因为它没有曝光的管道嘛。我想说，如果我们把它做成一间咖啡店，然后让人家可以来这边看动物，然后把它们领养走，然后我们又可以有一个这样子自给自足的模式，觉得不错。所以我们初期就是本来把要买房子的钱就拿去投资这间店。我们动物的配置就是一只成犬，两只幼犬，三只幼猫，四只成猫，被领养一只就会再带回来一只，这是我们觉得我们可以把它们每一只都照顾好的数量，然后也兼顾我们自己身心是平衡的状态。其实送养出去以后不是就不干我们的事了，然后有时候领养人会遇到很多问题，我们希望他们可以从我们这边得到一些初步的知识跟解决方案。就是一直去进修，那就考证照，动物照护这部分。现在还有在准备要修一些训练师课程。只有不会教的主人，没有教不会的动物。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为什么弃养这么严重？就是很多人遇到问题，他不晓得其实是可以教的。同理心，我们觉得蛮重要的。其实我们都是照自己人想的方式去饲养他们。如果你不去了解他为什么会有这个行为，这样的活动的方式的话，他们一些基本的生活需求没有被主人满足的话，其实问题就会出现蛮多。小二他是那一个兽医生，然后他骑摩托车嘛，然后看到路中间倒了一只狗，后来他们就会把它捡回去当流浪狗，但是没有什么生存能力，四只脚都被车撞过。他一开始来这边的时候其实状况还好，看起来很乖，但是也只乖了大概一个礼拜而已吧。对狗来讲，这个环境的压力很比较大。到晚上的时候，它通常都已经很累，然后它又没有办法休息，然后它就会去突然吠人。在这个状况，就是别人如果来看狗，就会觉得这个有问题，我不敢领养这样子。帮他做一下调整那个休息的区域，这个状况又减缓了。后来他领养人就出现，他们前几次来的时候就是悄悄来，然后就是看到他状况最差的时候，但是他们后来第三次来的时候就跟我们说，他们其实有想要领养小鹿，因为知道他不亲人，需要时间，他也不会刻意的去打扰他或者什么的，就是观察，然后也可以去理解他为什么会有这些情绪上的反应。我觉得这个很重要，因为他们愿意抱着一个那个同理心去理解这只狗，虽然等了两个月，但是我觉得他等到了一个很好的家，很好的家。他们送回家的那一刻很开心，他终于有一个可以往后十几年可以休憩的地方，有家人可以陪他，一天一天这样过，我觉得很值得啊。因为累积到一些经验或者是财富，而且最重要的是你帮一个生命找到一个归处，就不会再让我有时候回想起前天或上个月的时候觉得我在干嘛，我至少觉得我在对我们热爱的东西做有意义的事情。